5000出头的14 Pro Max 值不值得入手？现在全新的14 Pro Max 只要5599元起，离谱的是全新的机器跟二手机器只有300-400的一个差价。我手上这台就是95新的14 Pro Max， 现在只要5299就可以上手了，下单还送180的一个质保。虽然说目前的打孔技术已经经过好几次迭代更新了，改卡槽也已经进入了第3代了，已经算是相当成熟了。我们卖出去的话都没有反馈说卡槽用不了出现问题的，或者是磕碰之后卡出现无效的情况。目前来看的话，美版跟国行的差距真的是小之又小。总之来说，随着改卡的一个技术日渐成熟，美版14系列的卡列用起来跟正常机的差距十分的微小。价格的话，目前对比国行也是低了好几千。如果说你能接受全新机仅开孔的机器的话，这是确实不错的一个选择。